明媚的阳光照耀着大地，一蓝漆的漆水发出闪闪的金光，两旁的树影婆娑，小鸟在枝头跳跃着，似乎在赞美这可爱的早晨。你听，椰林深处不知是谁在歌唱。美丽的玉兰溪，溪水清澈地，在这里，张爷妈在这里。每寸土地都是爱，爱在妈我心底。溪水难溪水绿，溪水流过我心里，我心里呀有个你。在这里，张爷妈在这里。每寸土地都是爱，爱在妈我心底。溪水难溪水绿，溪水流过我心里，我心里。为什么我总是看不见？瞧你，真是的，这么大的一条鱼，你还没看见呢？我指那里就是了。我看见了，哇，的确好美呀！一妹，我，哎呀，文哥，你怎么了？怎么跌进水里了？一妹，快拉我起来！哦，来，那。哎呀，哇，好重啊！哇，好冷呀！咦，文哥啊，你头上是一只什么东西？是什么？哦，原来是一只大青蛙。青蛙？啊、大青蛙骑在落汤鸡头上了。啊？你敢笑我？我也把你变成落汤鸡。看你往哪儿跑？你过来呀、啊！这次还抓不到你，抓到你，哎呀，
文哥，玉美，你怎么了？我摔疼了没有？嗯。哦，玉美，你生气了？对不起，是我不好。那我来跟你赔个不是。嗯，好了吧？哎哎，笑呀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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又是一个可爱的早晨，温文与倩怡手拉着手，一同到野林里去工作。他们一面歌唱，一面工作。白云飘荡，丢去一缺，心情开朗。嘿嘿嘿，要把心放开朗。树上小鸟对着我望，心花怒放，说句没完。嘿嘿嘿，这美好星期天。玉美，我唱得好不好？嗯，很好。玉美，我告诉你一个好消息。哦。我的老同学最近开了一家唱片公司，他知道我曾经参加过歌唱比赛，得过了冠军。他很赏识我的歌喉，要我去他唱片公司试一试。哦。玉美，你说我的歌声能否成为歌星呢？文哥，凭你的歌喉，大不难成为歌星。可是你走了以后只剩下我一个人，我玉美，你别傻，我可以时常回来看看你，只要你等着我，等我成名后我马上回来和你结婚。我不敢想得太远，只希望你走了以后常给我来信。文哥，这一点你能办到吗？玉美，你放心好了，我一定会办得到的。哦，时候已不早了，我们也该回去了。文哥，我
文走后，凭他天赋的歌喉，经过了一番努力，终于成为千万歌迷所崇拜的红歌星。纯洁的他，在万花筒的社会里，受不了金钱与物质的诱惑，生活开始腐化。倩怡早已被他忘得一干二净，吃、喝、嫖、赌，无一不精。不知多少崇拜他的少女歌迷被毁在他手中。今晚，他又在另一家新张的夜总会里歌唱了。各位来宾，现在我向诸位报告一个好消息，今晚本夜总会很荣幸地能够请到本地著名红歌星、抒情歌王温文先生为我们献唱一首《我比他有诚意》，请各位鼓掌欢迎。绝不要让他来把你夺去，请你看着他吧，请你看着他吧，请你看他，他哪一点不差。我要告诉你，我要告诉你，你一定要接受我的情意。我要把我全部都送给你，请你接受我的不要嫌弃，我还要请你再听一句，我绝对比他更疼你。请你看着他吧，请你看着他吧，请你看他，他哪一点不差。我深深爱你，我深深爱你，我绝不要让他来把你夺去。请你看着他吧，请你看着他吧，请你看他，他哪一点不差。我要告诉你，我要告诉你，你一定要接受我的情意。我要把我全部都说更疼你，我绝对比他更疼你，我绝对比他更疼你。温文先生，那边有位小姐等你。谢谢。咦，是你，丽丽，你跑到这里来干什么？哼，没想到我会来吧。丽丽，告诉我，到底你来这里是干什么？干什么？问你呀。好。我肚子一天比一天大起来，上个星期，我要你和我结婚，你却推三推四，
要我等你的大夫，不料一个星期来连你的鬼影子都看不见。我现在问你，我肚子该怎么办呢？莉莉，请你别再烦我好不好。我不是跟你说过，等我在美国的父亲寄钱回来时，我马上就和你结婚，可是现在还没有他的消息，你逼着我也是没有用的呀。这样吧，我先拿点钱给你，你去设法打掉他。怎么，你要我把他打掉？是的，莉莉，我也是逼不得已的。哼，没这么便宜。告诉我，你是不是想抛弃我呢？不，莉莉，你听我说，我的确是真心的爱你，我这样做也是为了我们的着想。莉莉，你听我的话去做吧。那这一点钱你先拿去设法打掉他再说吧。打掉？我绝不打掉，我绝不会拿自己的性命来开玩笑。你什么？你真的不肯去打掉？好，那你可别怪我对你心狠手辣。对不起，我要去唱歌了。啊，文文，你别走，文文，文文。沉醉在温柔乡中的文文，如今哪里还记得童年时一起长大的伴侣倩怡呢？今晚又是月圆之夜，而温文离开一兰妻已经整整两年了。两年来，倩怡终日痴痴地等待，望穿秋水，可是终不见温文记下来片言字语。儿时的爱人，叫他又怎能忘记呢？爱人呀，我呼唤你，茫茫人海无踪。
只见新人笑，不见旧人哭。在另一边的温文却又有了新的对象了，她就是艾丽小姐。人不但长得漂亮，而且还是个千万富翁的千金呢。如此好的机会，温文又怎能放弃呢？于是他尽量的找机会，百般的献殷勤，像只哈巴狗似的讨好这位千金小姐，希望能够人财两得。哇， Miss Ellie， 今晚你打扮得真漂亮。哦，是吗？艾丽小姐，今晚在这里，我敢相信没有一个女孩子能够跟你比。艾丽，你实在是太美丽了，我能够和你在一起，使我充满快乐在心怀。人生难得青春来，就像花不常开，趁着春天在，快把花儿来采，开满快乐在心怀，生命便会多姿多彩。青春已过永不来，请问你不换更何待？人生难得青春来，就像花不常开，趁着春天在，快把花儿来采，采满快乐在心怀，生命便会多姿多彩。青春已过永不来，请问你不换更何待？快乐在心怀，生命便会多姿多彩。青春已过永不来，请问你不换更何待？艾丽，能和你在一起实在是太幸福。如果有一天我能够娶到你的话，那世界上我就是最幸福的人了。艾丽，你会不会嫁给我呢？嗯，我们认识才不久，了解还不够深吗？你又急着什么呢？何况我爹爹还没见过你，不知他是否会喜欢你吗？艾丽，我实在是太爱你了，我不能没有你。你在我心目中就像那美丽的蒙娜丽莎啊，我心爱的姑娘。我朝夕在想念你，心爱的姑娘，回忆你那莫那丽莎迷人的笑容，回忆你那比星星更明亮的眼睛。漫漫的长夜里，我只有寂寞，我的爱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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虽然我不能得到你的爱情，但是我还早早默默痴痴地思念。
想念你，亲爱的姑娘，回忆你那一河畔凄怆的秀发，回忆你那碧长城还柔顺的牵牙。漫漫的长夜里，我只有空虚，我的爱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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亲爱的姑娘，但是我有满胸满腔的不尽的相思泪。艾丽，我实在等不及了，你能够现在就带我去见令尊吗？哼，你这个人呐，也真是的，瞧你急成一副猴像。好吧，就现在带你去见爹地，反正啊，丑媳妇终归要见家翁的。哦，那太好了，艾莉，谢谢你。Hello, excuse me, 接单。太高兴了，咦，这不是银顶高原？令尊是住在银顶高原的吗？不是的，别那么紧张。我爹爹啊，他最喜欢赌博，所以每晚必定上来云顶赌个痛快。你如果想见他，就非要来云顶不可。哦，到了。我的心肝宝贝，怎么你又来了呢？是不是钱又花光了？嗯，爹地，我可不是一直为钱来的嘛，这一次是来介绍我的男朋友给你认识。爹地，来，你来嘛。他就是抒情歌王，他叫温文。伯父您好。嗯，还不错，艾丽这丫头可真够眼光。来，来，你坐下来，你也参加赌一份吧。不，伯父，我……嗯，温文，你就坐下来嘛。艾丽，可是我……哎，坐下来嘛，没有赌本，我这里可以哦。来，来，先拿2000块凑码去。温文坐下来后，开始赌印还挺不错的，可是后来赌印转坏了，赌注也就越来越大。很快地，三个钟头过去了，而温文已输掉了整整20000块。哎呀，温文，你怎么了？今晚的运气为什么这样差呢？唉，没有办法，我也不知会这样差。艾丽，我不想再赌下去了。好吧，我看你气势不大好，来，还是陪我喝杯班地吧。嗯。自从温文在银顶高原输掉了20000块钱以后，生活经济开始动摇了。不久在歌坛上的地位也逐渐走下坡了，歌迷已不再像从前那么崇拜他、拥护他，
而艾丽也疏远了他。他受到这许多许多沉重的打击，开始借酒消愁，想用酒精来麻醉自己。不管你多么美丽，不管你多么痴情，我已决定离开你，不再受折磨，请你不要怨我恨我，要你忘了我。爱上你最惭愧，早已知道我俩无缘，为何会这样糊里糊涂爱上你？为了什么？为什么？为什么？从此不再想你。是谁从此分手切莫徘徊，要你忘了我。爱上你我的错，早已知道你没良心，为何会这样一心一意爱上你？啊，为了什么？为什么？为什么从此不再想你？今晚温文又从酒吧间里出来，喝得醉醺醺地来找艾丽。东边那个少年想着姑娘，我想着美儿。哎，是你。艾丽，我们别再我们的，讨厌。艾丽，你变了，可是我们的婚事。婚事？哼，笑话，我会嫁给你啊，别再梦想。你别忘了，你已不再是歌王，你的钱早已花光了，你要和我结婚呢，你拿什么来养活我？艾丽，你。我怎么样？可不是吗？现在就凭你一副穷酸相，我劝你还是别再臭美了。我跟你只不过是普普通通的朋友，玩玩罢了，就像你玩别的女孩子一样。你，别再妙想天开了。你别忘了，我弄到今天这个地步，可完全是为了你呀。可真想不到我们的歌王还是个情圣呢。艾丽，我花在你的身上的也不少，我求求你回到我的身边吧。回到你身边？我不但不回到你身边，而且还要你滚。这是我的家，你马上给我滚滚。什么？你要我滚？难道我的一切都是白花的？不，我一定要捞回来，我一定要捞回来。艾丽，你看这是什么？滚滚，你拿刀做什么？我不做什么，我只不过想要看一看你的心到底是不是和你脸孔一样的迷人。我求你不要杀我。太迟了，太迟了，想不到你也会有求我的一天。
温文杀死了艾丽以后，神智也就清醒了。他看着自己沾满鲜血的双手，全身不停地颤动着，目瞪口呆，不知何去何从。都已成空，前尘远景消失无踪，如今我该何去何从，眼前是一片渺茫，我迷失，我迷失在痛苦中，我不敢盼望重逢，为你我忍痛寂寞空虚，有谁能排除我这场的寂寞，只恨来去太匆匆。消失无踪，如今我该何去何从，眼前是一片渺茫，我迷失，我迷失在痛苦中，我不敢盼望重逢，为你我忍痛寂寞空虚，有谁能排除我这场恶寂寞，只恨来去太匆匆。经过了这一次的变故，温文觉悟了，他真正的清醒了。于是他想到了劝义，想到了一兰七、野灵，还有那枝头歌唱的小鸟。终于他又回到了一兰七，而倩意仍然痴痴地在一兰七旁等待着，等待着他儿时的伴侣重回他的怀抱。当温文来到了一兰七旁，他遇到了倩意。英妹，我啊，是你，文哥，我不是在做梦吧？英妹，我太对不起你，我错了，我错了。英妹，你能原谅我吗？原谅你？不，文哥，你没有错，错的是这个社会，在花花世界里，到处充满诱惑的陷阱，谁都会不小心试住跌下去的，只要你能认错，现在还来得及。一妹，难得你这么了解我，可是我实在是陷得太深了。一妹，我只求你能原谅我。哎呀，文哥，你到底怎么了？看你好辛苦啊。一妹，你别难过。我是在错得太厉害了，杀人偿命啊！我没有救了。我回来依兰溪之前，已服下了慢性的毒药，
自杀。啊，志美，我真对不起你，你能够原谅我吗？文哥，我原谅你，我原谅你，这不是你的错，你会有救的。一美，谢你，我已不行了，在我临死之前，能够得到你的谅解，我死也瞑目。一美，文哥，你不能死，我永远爱你，不会死的。你，文哥，文哥，你不能死。温文终于得到了歉意的谅解，含笑地走完了人生最后的旅程，躺在倩怡的怀中死去了。而一兰七的故事到此也就全篇结束了，谢谢各位。